你见过世界上最大的飞机吗？你真以为可以装载大炮、坦克等等重型装备的运20就算是最大的飞机了吗？或者你以为前苏联的安225就足够大了吗？的确，在我们国内拥有起飞重量200吨、最大载重66吨的运20根本就没有对手。但是在世界上，运20无论是载重量还是体积，其实根本就排不上号。而号称在世界上有着最大运输量的安225，其实在大飞机的体型当中也不算太突出。各位老总好，我是柴火。本期视频，柴火就找到了世界上最大的10架飞机，并且还根据它们的综合体型来做了一个排名。如果你喜欢本期视频的话，记得给柴火点个赞支持一下。柴火在这儿先谢谢各位老总啦。好，我们先来看排名第10位的 B36 和平缔造者。B36 和平缔造者是美国在冷战时期列装的第一款洲际战略轰炸机，也是当时美国远程轰炸威慑力量的主要机型。这款飞机的机身长度在 49.4 米，高度在 14.25 米，翼展可达 70.1 米。同时装载了6台单发功率为3800马力的活塞发动机和4台单发推力为2358公斤的 G47 型涡喷发动机。在1946年首次试飞， B36 战略轰炸机就从德克萨斯远赴夏威夷，抵达夏威夷之后又再次返程，总航程达到了12800千米，用时35个小时左右。那么既然是轰炸机，自然就要具备携带武器的能力。根据了解，这款飞机的炸弹舱在机身中部，一共分为4段，可载弹38吨，既可以携带核弹，又可以携带常规炸弹。而且由于当时战略轰炸机的速度并没有如今这么快，所以美国在当时还专门为这款轰炸机配备了高达16门的火炮。您看夸不夸张？好，我们再来看排名第9位的布拉巴宗167。布拉巴宗167号称空中泰坦尼克号，因为它更像是一艘飞行游轮，而不像是一架飞机。我们可以看到，这架飞机的内部装有卧室、餐厅、酒吧和休息室，甚至还配有公共的电影院，其奢华程度简直超乎我们对于飞机的认知。但是呢，这却是1943年英国人所设计出来的一款100吨级战略轰炸机。它的起飞重量最初设定为130吨，它的整体机身长度为50米，高度为15米，翼展为70米。毫不夸张地说，在当时它就是世界上最大的一款轰炸机，而且它还是一架真正具备横跨大西洋飞行能力的大飞机。在当时，这款飞机不仅采用了世界上最尖端的技术，它的巨大机翼上还储存了 1.6 万加仑的燃油，安装了8个当时最强劲的活塞发动机，引擎轻松就能够达到2万匹马力往上。只不过遗憾的是，这种飞机由于技术原因已经变得非常落后，而且这种巨型飞机还极为容易发生金属疲劳，飞行寿命也不足2年，所以这种富丽堂皇的庞然大物至今也只能够摆摆样子啦。好，我们再来看排名第8位的安124。安124是由安东诺夫航空公司联合设计的一款大型远程战略运输机，于1982年首飞，1986年开始服役。这款飞机的机身长度为 68.96 米，高度为 20.78 米，翼展为 73.3 米，最大起飞重量为405吨，运载重量为150吨。值得一说的就是，这款运输机就连货舱地板也都是采用的钛合金材料，即便是满载运输坦克、大炮等等重型装备也不在话下。而且为了能够方便装载重型装备，在这种飞机的货舱内还配备了很多的大型桥式吊车，您看夸不夸张？而更夸张的是，安124运输机自从服役以来，就创造了数不清的世界纪录。比如曾在1985年，一架安124就在负载171218公斤货物的情况下，成功升空至10750米的高度，由此便创造了飞机载重高度的世界纪录。之后在1987年，又有一架安124用了25小时30分钟，连续飞行了20151公里，由此也创造了飞行载重里程的世界纪录。